兄弟们，又找到一个好地方，在鲈鱼池的边上发现一个野坑，这还了得！果断抄起家伙，准备干老黑。走走走！看看灵不灵光，仔细一点，别踩到带纹身的，吓人的。一个废弃的野塘，里面有很多水管，不知道用来干嘛的，可能会挂。先甩2杆试试看，边上先来一杆。爆口！我靠！鲈鱼啊，小鲈鱼一条，可惜不大，小了一点。小年纪为何如此的暴躁？把我的雷蛙一口闷。这皮毛真的漂亮，金黄的，可惜太小了，清蒸鲈鱼都不够，何用？走你！养大再来钓它。再来一杆，看看能否搞个大家伙。我操！太吓人了，拉到跟前来了一口。看来这个野塘鲈鱼不少。估计怕了，不敢咬了。往边上打。鲈鱼和黑鱼一样，也喜欢躲在芦苇边、水草下。哟，蟹力忘锁死了，蟹力一定要锁死啊！塘里的钢管横七竖八，也不知道用来干嘛的。重鱼出现的话，肯定要挂底，挂底的话就很麻烦，所以一重鱼拼命往回收，直拖上岸，不要让它有挣扎的机会。哟，来了，还不小。爽，这条稳了，太漂亮了，1斤多。万没想到这种野塘有这么大的鲈鱼的，这可比酸菜鱼香多了。清蒸鲈鱼美滋滋。